嗨，欢迎收听《痛痛飞走了》，用声音解决你的身心痛点。我是巧兰，我是云岑。3级警戒又延长了，这次延长到7月26号。不过从13号开始也有微解封，痛痛飞走了会持续推出新冠即时报特别系列，用短短时间把专家带到痛友们的耳边，分析最新的疫情趋势。其中最受大家关心的就是餐饮场所，包含传统市场啊、夜市啊、餐厅到底怎么开。像我自己来说，这1个月为了要觅食求生，真的非常苦恼。那我的妈妈就是因为不能太常去逛市场，宅在家的时候一直喊很无聊。那在微解封消息传出来的时候，妈妈可能蠢蠢欲动，想要逛市场。到底市场怎么规范？内用可以吗？那我们请云岑来帮大家做一些整理说明。对，就是在传统市场跟超市呢，在疫情爆发之后啊，就改成了单双号分流，然后也全面的禁止内用。不过其实市场里面真的有很多东西很好吃啊，有一些现煮的也可以就是直接来吃，其实都是大家非常怀念的。那7月13号，指挥中心就有针对市场进行适度的松绑哦，像是传统市场或夜市啊，只要符合指引都可以内用。不过这指引其实定得蛮严格的哦，像是要有隔板，然后维持1.5公尺的社交距离或者梅花座。那人员也需要照册，然后避免吃合菜。那如果是自助餐的话，就要有专人分菜。餐饮场所出现确诊者的话，就需要停业3天进行清消。那剩下的11天就只能提供外带。可是，在指引定出来之后啊，就是很多县市就没有想要跟进来。不过，陈时中还有回应说啊，地方政府它其实可以依据需要制定规定，所以地方政府要开放内用或维持外带，指挥中心都没有意见。其实这个消息就是各地方政府的消息出来的时候，大家也是有一点点小失望，因为我们原本之前都在讨论说啊，终于可以内用了，我要去哪一家店来吃。不过我们今天就回到市场啊，我们请来最了解市场跟饮食健康的一个达人，先前曾经有来我们节目教我们怎么挑凤梨的谭敦慈师母，来跟大家分享微解封的时候逛市场的撇步。师母好。大家好。那能够请到师母来我们节目真的好高兴。那其实说到市场哦，在3级警戒的时候其实没有完全的禁止，但是陆续有一些市场就是传出了什么个案染疫啊，然后而且大家要看到市场有一堆人去买菜，然后就是整个群聚就相当紧张，一度说什么防疫破口，所以后来有些县市就是出现什么休市几天啊，还有一些县市就是单双号分流啊。那时候我妈要去采买那个备餐的时候哦，就是他都是先打电话给肉摊、菜摊去预订菜，然后再一次去买齐所有的分量，而且出门的时候除了口罩，他连护目镜都戴上。我那时候第一次听到说肉摊也可以电话订货，就想说怎么可能？就很没见过世面，还想说是不是因为疫情，所以市场文化也出现变革？想说来请教师母，我们到底去市场应该要怎么样去做防护？那买东西的时候又要注意什么呢？在这种疫情期间的状况。看来你妈妈是很聪明的其实呢，一般我们只要就是这个妈妈级的都知道了哈。你常常去逛菜市场的，一定会就是你很习惯的会去跟某些摊贩采买哈。那其实呢，这个菜市场迷人地方呢，就是建立了良好的交情哈。那你常跟他买，其实你就可以跟他换个赖啊哈。那你可以就是在你要去之前，或者是说你今天真的也不方便去买菜，甚至这些菜贩啊、摊商他都会帮你送菜。所以呢，其实这个要有这个联络人是很重要的。那这个不管以后几级的警戒解不解封，我觉得呢，真的还是要做好自我防护嘛。所以在出门的时候，真的啦，口罩还是戴好。那护目镜呢，其实大家都戴了口罩之后，其实比较没有飞沫的问题，除非你真的很近距离。那这个护目镜就是你自己觉得你很安心的状态下，我觉得你就是自己选择，因为有时候太热了，护目镜戴久真的也很痛苦。但是口罩务必要戴好。那再来呢，你就是要准备一瓶酒精，随时在不能洗手的时候可以保持手部的这个干净。那即使呢，在这个
不管是在这个全面封城的状态下，其实1个礼拜还是可以去菜市场2次。那因为现在我们已经有这个单双号这个管制了嘛，但是我觉得无论你是否在哪一个单号或双号呢，其实我觉得现在有一些这个Google Map 可以看一下，就说这个菜市场人多不多。那如果你这个妈妈不习惯使用这个Google Map， 你可以请你的家人帮你看一下，如果人很多的时候，你就暂时不要去。那我觉得菜市场通常呢，人最多的大概就9点到11点。好，那你要么你就是说，那我就一大早去，可能就是菜市场一开的8点左右你就去，那这个时候人会很少。那我个人呢，我就是比较不勤劳的人，所以我通常是在12点左右才去菜市场。对，就是人家已经快要收了，因为这个是我一直以来的习惯啦。因为呢，这样子是因为我个性很急，我觉得这样子呢，我可以很快速的采买。那大家可能会觉得就是说，我去菜市场就是为了新鲜。那人家从早上这个8点开始卖，到12点这个东西就不新鲜了其实也不要太担心。一般我们买蔬果它只是水分丧失一点尤其水果现在他们都保存的也蛮好的。那蔬菜可能因为天气热，可能有点脱水，但是你回到家，你泡了水之后呢，其实它又很鲜绿了。那其实菜市场为什么会是让大家很担忧，说会不会是防疫破口呢？就是人挤人所以呢，在菜市场还是要保持社交距离。那妈妈的好奇心不要太重因为我觉得这个现在菜市场很常就是有这种问题就是可能某个人推销某种东西，或者是呢这个摊上在叫卖的时候，就一大堆人就会冲过去，然后呢大家就围在一起抢购。那在这个情形下，我们还是尽量就是要保持距离。如果这个人很多他可能也便宜1块2块，那你等一下回来再去买，等人少的时候，基本上我觉得台湾的货源都还蛮充足的，所以也不要觉得说我就会买不到，其实不会的。了解，了解。师母，你说你就是都是中午的时候去市场嘛？那我跟你比较不一样，我是一大早就会去市场的。就我去市场是也会尽量说要快去快回来，不过我就是没有戴护目镜，然后顶多就是戴2层口罩，因为你知道早上的时候就是人其实是会蛮多的，多一点点嘛。那我自己会做便当嘛，所以我就是想说采买的时候我要尽量兼顾就是营养均衡，所以我每次都是会买大概2菜1蛋1肉这样子，然后有时候会买个水果，然后我自己就很喜欢吃那种甜甜的水果啦。那如果菜的话，像是如果就是我会买像一律100这样子，想请师母来评价一下，如果这样子备餐的话，有没有符合健康的原则？你已经太健康了，我太健康了，是不是？已经非常不容易。那你刚才讲的一律100其实这是林医师他一直以来他很推崇的方法像很多人都认为我们可能很严格的管制小孩的饮食等等，其实我们没有。其实林医师也常跟小孩子讲，你们要吃炸鸡吃薯条都没有问题，但是呢一定要先把该吃的先吃了什么叫该吃的呢？其实我觉得这个我也蛮觉得是一个很好的养生习惯，因为很多人都说养生很困难，其实这是一个很简单的方法。那是什么样呢？就是每天吃1碗深绿色的蔬菜，空心菜、地瓜叶、菠菜、青冈菜都没有关系，只要是绿色的你吃1碗然后呢这样子就有2份的青菜咯那呢再来就是100就是这个什么白萝卜、白花菜白高丽菜，或者是1碗白色的菇，其实都可以。你一律100吃了，其实就符合国健署他们所推广的我的健康餐盘里面就4份蔬菜咯那再来呢就是2个拳头的果就是水果嘛那水果呢其实甜的水果并不一定是升糖指数是高的所以呢如果你不是糖尿病的，我觉得你2个拳头的果你就是随你喜好你可以变换不同的颜色，所以我觉得你很健康完全健康我想说这么健康我自己都在乱吃我觉得现在能够自己带便当的人真的是已经很少了，很少的。对，因为现在会带便当就是因为很多店都没有开
我都是在那个指挥中心旁边买垃圾食物吃。没关系，你只要晚上回家把一律100的青菜，还有2圈水果吃了，然后足够的蛋白质，我觉得这也是 OK 的。那师母，我想问哦，就是说，如果说我们像是到市场啊，你刚刚有说我们其实1周2次就够了，那这是为什么？然后还有就是说，我们到市场有没有什么东西是觉得推荐必买的？像师母可不可以举例个几样，或者有3、4样、4、5样啊？就是说在市场采买的时候，这个是很方便或者是很好保存、很推荐的一些东西呢？其实我觉得你要去菜市场之前，一定要先看一下你家的冰箱。对，这很重要。对，因为我觉得好多人冰箱，我其实很怕人家那个冰箱一打开里面塞得满满的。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就是它的空气流通就不好。那其实这样子呢，菜很容易坏掉，因为其实冰箱没有杀菌作用冰箱只是延缓食物的腐坏，所以你不要这个冰箱塞得很满我最怕人家这个冰箱一打开就哇要在里面翻来翻去的那我很想举一个例子来，就是什么呢？日本他们曾经有做一些研究，你家冰箱塞得越满，这个家庭通常呢会比较贫困，那家庭的冰箱比较空的呢，通常会比较有钱但我不是说我很有钱，不是这个意思，我是非常害怕人家我是断舍离的奉行者，我害怕就是家里东西多嘛，那所以呢，在出门之前，我就会先看一下冰箱里面有哪些东西，然后呢，这些剩下的东西要搭配哪些菜，那我大概就会先做一个记录。那所以呢，我在这个做好我要买的东西之后，我去到菜市场呢，我就是非常的快很准。其实我买菜呢，大概半个小时之内，然后其实大概15分钟就可以解决了。也太快了吧，15分钟，超级快。我已经知道我要买什么，然后我之前先打电话给摊商，先订了，对，或带给摊商，然后我都会跟他讲说，你帮我用一个纸箱装起来，然后呢，我去了之后，就把纸箱拎着就走，对，所以呢，这个时间就很节俭那其实什么东西是必买的？其实我非常推荐台湾当季盛产的蔬菜水果为什么呢？第一个，这个台湾其实这个当季盛产非常好了这是老天爷给你的礼物因为呢，这个当季盛产呢，代表它这个适合它生长的时间，所以它的营养最多那它也最不受到一些这个可能农药残留的问题也是最少的所以呢，我非常推荐台湾的当季盛产。像现在盛产什么芒果那芒果呢其实是一个非常美味的这个水果你可以打冰沙你可以把它就是我的冰沙大概就不再加糖了，因为这个人怕甜那你把这个芒果呢切块，然后去冷冻，然后现在家里很多那种搅拌棒嘛，你就把它搅一搅之后，哇，这是美好的冰沙那芒果呢也可以入菜就是什么芒果鸡丁啦，然后芒果可以做臊子，像我很喜欢把芒果加百香果，这是现在2个盛产的水果嘛然后呢就是和一和之后就可以变成沙拉酱的酱汁，你就不需要去用什么这个蛋黄去打啦，或者是做一些高热量的这些酱汁，不用，你就是用芒果加这个百香果或者是那个芒果加凤梨做的臊子也是非常好吃的然后对，然后芒果呢其实就是平常我觉得芒果生长在夏季也是非常好啦，就是天气很热嘛但是呢你回家很热的时候，如果有一盘冰冰的芒果可以吃，你还觉得蛮消暑的所以就是当时就是以现在当季来说的话是最好的，然后就像刚刚有说芒果，那还有没有其他几个我们也可以笔记一下参考一下对，像是肉类啊怎么样去还有一个东西叫洋葱洋葱为什么呢对，因为洋葱其实它是天然的鲜甜味然后洋葱有抗氧化作用，所以呢也可以这个增强免疫力嘛那所以呢我大概也会推荐洋葱，而且洋葱很好保存你只要把它我的洋葱保存我不会把它放到冰箱去啦我就用那个丝袜不要的就是把它放到丝袜或者是网袋都可以然后一球就打一个结，一球打一个结，然后放在那个户外通风的地方然后要吃的时候就捡一颗这很棒
对，我觉得它是一个很好的这个，就是你不管要煮这个什么东西，有时候你给它熬汤，就是加水去煮，然后因为洋葱有天然的鲜甜味，那每一道菜都会变得很好吃。那这真的生活智慧，对啊用丝袜装这个真的太棒了，回去要试试看。对，那青菜绿色的青菜，我觉得台湾一年四季都很多嘛。那我们也知道啊，这个蔬菜其实很重要哈。像现在的肺癌一直都是第一名嘛，癌症的这个第一名啊，也是死亡率的第一名。但是呢，过去曾经有一些研究，你每天吃一碗深绿色的蔬菜，它其实可以预防肺癌的风险多达将近50%左右。所以呢，我觉得台湾当季盛产的这个蔬菜也非常好。那中医常讲就是说，绿色养肝。那其实呢，深绿色的蔬菜呢也有助于肝功能，它可以加速这个黄曲毒素的排泄，所以呢，它也是一个可以就是护肝的食物。所以呢，每天一定要记得吃点这个绿色蔬菜嘛。那刚才我们讲洋葱，还有现在当季水果，我觉得这都是到菜市场去必买的。了解。想要再刚好讲到芒果，想问一下师母，就是其实先前屏东有发生那个 Delta 病毒群聚的事件嘛，然后而且它直接影响到枋山的芒果的销售，还出现什么取消订单潮，有些人就什么担心什么水果带病毒对啊。但后来是说好在有很多人出面力挺，所以想说就是想问师母，就是可以帮我们分析一下，这样水果在这种疫情，就是如果说出现那种染疫的期间，那种水果有没有风险啊，或者是清洗方面要怎么样去做注意啊？好，其实我们这个新冠这个出现在这个世界上已经1年多了嘛，但是呢，这1年多以来都没有任何一个人吃到的这个食物而染疫的，所以大家不要紧张，因为其实像过去呢，在欧美啊，他们最常发生的是肉品工厂，就很多的这个员工就集体感染。可是他们却发现这些肉呢，并不会散播这些病毒，所以大家都不要紧张，不会因为你吃了这个某种食物而去染疫的，其实不会的，所以不要紧张。但是呢，我们知道我们小时候这个妈妈都会常讲说，老阿嬷们都会讲说，芒果很毒，为什么呢？因为有些人吃芒果会过敏，有时候吃了之后会肿起来等等。那其实为什么呢？因为芒果是漆树科的，那摘了之后它会有一些汁液留下来，会有漆分，所以很多人就会过敏。所以芒果呢，一定要确实的清洗。那我其实很推荐去买女孩子的洗脸刷，39元商店都有。它的那个硬度不会太硬，牙刷比较坚硬。那你那个洗脸刷呢，就把那个果皮我自己就会用这个女孩子洗脸刷，像那个苹果蒂啦还是玉米啦，还是这个芒果，我都会对，就会把它刷洗一下，先放在水盆里面刷洗一下之后，再用水冲过，然后呢，你再接着去削皮啦等等的。那这样子呢，其实把那个汁液洗掉之后，洗得很干净之后，其实就不会过敏了。原来如此。师母，对，我想问一下，你刚刚有提到说，就是我们在市场必买的有3项啦，就是芒果、洋葱，还有绿色青菜嘛。然后也想要再问一下，师母，你这样子买回来这一套东西的话，你是怎么样帮家人做健康防疫餐？其实我们平常呢，就一定要就是要有健康的饮食，因为健康的饮食就能够提升免疫力嘛。这个是大家都知道，也可以预防三高、预防肥胖。那所以呢，均衡的饮食很重要。那其实蛋白质也是很重要，那蛋白质最好按照个人的体重。大概像我大概1公斤要吃到1.2公克到1.5公克，如果按照我的年龄，然后这个来算的话，我就要知道我要大概将近要吃到60公克左右的蛋白质。那蛋白质一定要足够，那蛋白质可以来自豆、鱼、蛋、肉多样化的摄取啦。那如果说我在菜市场，我一定也会买的就是鱼嘛，因为我们知道吃鱼很聪明啊，吃鱼可以预防心脏血管疾病，可以预防很多疾病啊。那鱼呢，我是觉得就是买这个巴掌大的当季盛产的鱼。那台湾因为四面环海啊，所以其实有各种的鱼啊，像肉鱼啦、
白带鱼啦等等都可以。那买回家之后呢，其实就是如果你买的鱼是有这个杀干净，它的血河线你最好还是要把它化开。血河线就是在它的肚子，然后呢在骨头的地方。你有时候会看到它还有一些血水，你最好把它刮干净、冲干净，然后呢再擦干。那你要放到冷冻库去保存也可以，还是你要直接烹调也可以。所以鱼呢最好回来是清洗干净，血河线一定要刮干净，擦干之后呢，甚至你可以直接把盐啊抹一抹，然后呢就放到这个保鲜盒，你下次拿出来就可以直接蒸啊或者煎啊，这样也可以。好，那大概菜市场会买一些这个鸡肉嘛，哈。那我个人的对鸡肉的处理呢，就是会去皮去油啦，因为我个人比较不喜欢油脂比较高的。好，那不管你买的是鸡胸肉还是鸡腿回来呢，这个美国呢就一直建议就是说买回来的鸡肉不要再洗了，因为担心有这个沙门氏菌会散播嘛。好，那其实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生熟的要分离，砧板一定要分离。好，那猪肉呢大概就是要看啦，就比如说你是这个片状的里脊肉，你通常是拿来煎或炸，你大概就不需要前处理了。但是有一些像猪脚啦，还是这个什么梅花肉啦，或者是你要排骨啊，你大概要先烫过嘛。好，那排骨他们就是这些猪肉是属于腥味比较重的食物，我建议你就直接先用冷水，好，就把它装到锅子里面，然后呢先放冷水，然后呢泡个1-2分钟之后把这个水倒掉，然后再蓄水，同样是冷水，再放到锅子里面去把它烧开。烧开之后呢，把那个浮沫去除之后，你就把它拿出来清洗沥干之后，再给它分装，一份一份的，这样子你下次要做菜的时候就很方便。师母，我想问一下，你刚刚有分享了非常多的方法，那我自己也有用到一些你说的方法来做便当。那就是我自己因为不想每天都煮饭啊，所以我就是一次会做5个便当，然后一次冰在冰箱，在1个礼拜左右把它吃掉。这样子做的便当是熟食冰进去，可以放那么久吗？然后这样子吃还健康吗？应该是这样讲啦哈，就是说看你这个便当做的时候，就是你一做完了就马上装到这个便当盒，然后呢不要放到冷哈，因为我们知道这个7到60度是最容易长菌的哈。那像我小孩以前他们都是从国小带到高中毕业嘛，那我都是煮完饭菜先装便当，绝对不是吃剩的才装便当。然后呢装好便当之后，你用手去摸它，它不会烫你的手，只是感觉到温温热热的。这时候你赶快放进冰箱去，对，你不要放凉了。为什么呢？你放凉的同时，它的细菌就会因为温度到了这个细菌容易生长的温度，它就会一直长菌。但是你呢，就是在这个还不到达这个长菌的温度的时候，赶快放到冰箱去，让它赶快降温。其实对，然后他们呢，其实做过研究，这样子冰箱以前我们都会说这个热的放冰箱，这个会影响冰箱的温度。但现在呢，发现不会，而且现在的冰箱其实都还就是已经都做得蛮好的哈。那你就把它放进去冷藏哈，那其实就会保存的还蛮好的，1个礼拜应该是都还安全的。天哪，我妈都跟我说，就是热的东西放到冰箱，冰箱会坏掉。对，然后或者跟你说就是会酸掉什么，所以我还就煮完之后，我还拿电风扇吹我的菜，把它放到凉之后我再冰进去。天哪，我要跟我妈讲，马上转达。对，只要你不是滚烫的就是说你正好烧开了，比如说你煮了一锅排骨汤，然后正在这个煮沸的时候，你马上放到冰箱去，这样真的不建议。但是便当的话，其实装完大概是60几度的时候，就要赶快放冰箱了，就不然就是会有长菌啊，让它比较容易腐败的问题，这样吗？天哪，是我觉得这一集真的是跟就是师母学了很多小撇步。接下来如果是开始迎接微解封的话，大家可能在就是备餐上面或许可以再参考一下这些小撇步，可以
去市场的时候要怎么样再注意一下，就避免自己在那个成为防疫破口。那今天的痛痛飞走的新冠即时报就在这边告一段落，很谢谢师母再次光临我们的节目，跟大家分享这么多的讯息。那如果说喜欢我们的 Podcast， 请赶快追踪痛痛飞走了，在各收听平台按下订阅跟评分，也可以追踪我们的 IG Pen Pen Fly Away， 我们都会不定期更新节目相关资讯。痛痛飞走了，我是巧兰，我是云晨，我们下次见，拜拜。